再看到是全台首例的监狱确诊，从菲律宾返台服刑两天，武汉肺炎确诊是阳性。这是一名40岁的周姓男子，他曾经涉犯伤害致死罪，当时被判的是5年4个月徒刑，但他随即潜逃出境，因而遭到了通缉。直到这个月10月27号，他从菲律宾搭机返台，航警局将他逮捕归案，而且一采是没有检验出武汉肺炎，那么检验结果是阴性，所以接下来就把他立刻送到桃园监狱来服刑。过程当中因为察觉他神情有异，10月28号第二次的采检，二采结果在29号通知是确诊的，于是立即把人送到了防疫医院隔离治疗。是不是因为在国外他就知道自己确诊，所以冒着被通缉的身份也要赶回台湾接受治疗呢？这名男子在监狱服刑两天，会不会有传染的疑虑？对此桃园监狱强调说，他当时入狱之后进入的是单人设防，这接触的人是比较少的，进行居家检，而且所有人员都是有全套的防护。防务部矫正署则表示，因应疫情，所以只要是新收容的收容人都会调查他们的旅游史，必要时会安排到专区观察，无论是警员或者是收容人全部都是全副武装的。而至于和这位确诊的收容人有过接触者，尽管过程有穿防护衣，但是一律都是居家隔离，监所也加强消毒。陈时中则是指出，矫正署是有入监审查的流程，都有做好防护，会及时通报做检验。桃监接见室，矫正署人员手持额温枪一一测量，也摆上消毒药水供民众使用。出现首例通缉犯返国确诊，防疫戒备再升级。之前可能稍微就是量个体温就容易，然后这次就是会吸收的东西。落实实名制登记，佩戴口罩也严格要求，就怕监狱疫情大爆发。因为27号晚间，一名年约40岁的周姓通缉犯从菲律宾返国，过去他因曾犯下伤害致死罪遭判刑后潜逃出境，遭到通缉，入境时遭海关查获身份，立刻被航警局解送地检署归案，进入桃监服刑，同步拘检。不过29号检验结果出炉，确诊武汉肺炎，狱方也紧急将他转送桃园医院隔离治疗。通缉犯事实上在这里面很早，我们矫正署或法务部这边就已经严拟了，好，相关 COVID-19 里面在整个在入监里面的一个审查的流程，所以相对在进来的时候，他们有做好防护。虽说矫正署早已严拟措施，接触者过程中皆有穿防护衣，不过首例通缉犯确诊，受刑人亲友还是有点担心。我会跟他讲，叫他注意一点，不要感染。监狱桃监里面要不要给他杀一下？说这里面有没有水可能会中，在策略上并没有这样定，那不过相关的疫调会精确的来进行，那有一些要隔离的，或者有一些要在隔离，大概会多少人隔离？目前是没有，大概会多少人隔离？目前还没有框列。虽然相关承办人员要进行居家隔离，监所也会加强消毒，不过是否及时掌握框列接触者，防堵疫情在监狱蔓延也成为外界关注焦点，机关署也将在记者会中详细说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